诗人汪国真说，心晴的时候雨也是晴，心雨的时候晴也是雨。也许我们无法控制自己的境遇，但可以调整自己的心情。人民日报推荐的九个方法，让你在每个阴雨绵绵的日子里也能活成一束光。走进自然。一直记得电影《小森林》中，柿子难过时就会去的那片森林，走在静谧的林间小路上，看树影摇曳，同星空对话，和每一株花草耳鬓厮磨，最后柿子总会重新振作，坦然面对生活的种种心酸。一颗健全的心离不开清泉的灌溉，阳光的滋养。如果城市里的奔波忙碌让你焦虑压抑无处消解，那么广袤无垠的自然总会有一处治愈你的所在。清新的空气可以荡涤心底的尘埃，潺潺的溪流能够熨平生活的褶皱。偶尔放空自己，在喧嚣烟火之外感受大自然的馈赠，所有烦心的事情就会像田野上的蒲公英，随着微风飘散远方。整理环境。有段时间我状态低迷，预约了上门的心理咨询。为了招待心理医生，我收拾了一遍自己的公寓，从没穿过的衣服、囤积许久的旧物全部被清除出去。一直想用却又找不到的东西，则在打扫过程中一件一件重现眼前。最后看着重归整洁的房间，我不由生出一股久违的欢欣。等到医生按响门铃时，我发现自己根本不需要心理疏导了。张小娴说，你房间的样子就是你心里的样子。一个人身处拥挤凌乱的房间，内心必然杂草丛生。而整理环境不仅是打扫房间，更是帮自己梳理心绪，清零烦恼。当你身处美好的环境，自会滋生出同样美好的心情。专注当下。王国维有句诗，正是伤春罢，却向春风亭畔数梧桐叶下。这边还在为刚刚远去的春天惋惜，那乡又提前感慨深秋凋零的梧桐，一个人便永远没有开心的时候。但其实人生最好的季节是当下的每个瞬间。世间事不会样样随心，总有不如人意的过去，也总有难以预测的将来。但终有一天你会发现，那些以为过不去的最后都会过去，而你担心会发生的 90% 都不会发生。别为打翻的牛奶哭泣，也别为尚未到来的大雨焦虑。丢掉心底的包袱，专注当下的路，才能把日子过成喜欢的样子。停止攀比。曾有知乎网友这样感慨自己的一生，读书时苦恼自己成绩没有同桌的好，工作时焦虑自己工资没有同事的高，结婚后又开始担心自己孩子的成绩比不过邻居的孩子。人生就这样循环往复，陷入一种无尽的消耗。其实正如杨绛先生所说，上苍不会让所有幸福集中到某个人身上。拥有金钱的人未必拥有健康，事业有成的人也或许正在羡慕你和睦的家庭。与其羡慕别人的拥有，不如细数自己的小确幸，接纳不完美的自己，平凡的日子也能品咂出清欢。培养爱好。作家史铁生讲过一个故事，有个人年纪轻轻便双目失明，每天在家哀叹命运的不公。村里的老者为他敷上眼药，并告诉他弹断1000根琴弦时眼睛就会康复。房间里哭诉的声音从此被悠扬的琴声取代。后来年轻人弹断1000根琴弦时，他早已沉浸在弹琴这件事儿上，不再纠结自己失明的命运。爱好是平衡人生的支点。正如黄冈竹楼记中所说，以咏诗，诗韵清绝，以围棋，子声叮叮然，
鱼头壶始生铮铮然。培养一件喜欢做的事，就是在这动荡的世间找到一个最长情的玩伴，哪怕生活意兴阑珊，你也总能找到哄自己开心的理由。少刷手机。看过一项调查，一线城市20岁到40岁的群体中，有 47% 的人有着明显的抑郁倾向，而这些人每天刷手机的时间几乎都超过2个小时。有人说，成年人的崩溃从手机屏幕被点亮开始，各种程序消息不断，让你的神经高度紧绷，身心时刻不得放松。各种短视频、小游戏，让你一边沉溺其中，一边又因浪费时间而负罪感累累。手机看似连通了世界，却也将我们困在了原地。放下手机，走出房间，跟朋友一起去感知真实的世界。相比手机带来的短暂快乐，这种扎根心底的丰盈感才是对自己最好的滋养。写下心事。德国心理学家威廉·冯特做过一项实验，结果发现，一个满脸愁容的人在把烦心的事情写下来后，沮丧的情绪会得到大幅缓解。想起木心蒙冤入狱后不哭不闹，平静记录着满目疮痍的岁月。出狱那天，他仪容整洁，微笑对看守致意，一如他刚来时的样子。往事留在纸上，心里只剩下云淡风轻。写些心事是一个和自我深谈的过程，蕴积于肺腑的心结会在文字中呈现出清晰的脉络，帮助我们找到不开心的源头。当你敢于直面烦恼，就会发现岁月给予的其实远比你失去的要多。开始运动。美国体育与运动心理学杂志发布过有关运动的一种短期情绪效应。人在运动后的短暂时间内，大脑会加快分泌激素，带来极度愉悦的感觉。运动就是成年人治愈心情的速效药。每当你挥汗如雨时，一切困难和烦恼都会被暂时遗忘。富兰克林说，我从未见过任何一个喜欢跑步的人抱怨命运。如果感觉生活不顺，那就开始运动吧，出一身汗，冲一次澡，你就能以元气满满的状态迎接新的挑战。规律睡眠。作家巴克曼提过一个公式，快乐等于7小时睡眠加其他。睡眠是情绪的一面镜子，到点入睡的人能保持精神饱满，处理事情也会更积极。频繁熬夜的人总是无精打采，悲观的情绪也会如影随形。伏尔泰说，上天为了补偿人间诸般烦恼，给了我们希望和睡眠。工作再忙，生活再乱，也别怠慢了睡眠。干不完的活儿，明天再做，说不完的话，睡醒了再说。当清晨的阳光洒在床头，一觉睡到自然醒的你，定能收获一天的好心情。生活难免起起落落，无论顺境逆境，都要照顾好自己的心情。世界不会因为一句叹息而有所不同，你却因为一个微笑格外美好。